孔劈裂一体机，它是集合钻孔，在这边钻孔，在这边劈裂，这边是劈裂枪头，于一体的钻孔劈裂一体机。它装在20吨以上的挖掘机上，自带一个大的吸尘器，是自带吹渣用的一个大的吸尘器。这是全液压款的，只需要接挖掘机的破碎锤油管就可以了，非常简单。然后它的整机自身是带着一个大的旋转盘，因为这个重量大概在5吨8、9，很重，所以它自身带了一个大的旋转盘。我们这个头也是可以360度旋转的，也就是裂具劈裂的这个东西也是可以360度旋转的。这个钻孔的，它是跟着主机一块360度旋转的。这是一个定位点，这是一个定位的地方。我们所有的轨道就是这种轨道，都是经过车完以后又洗直的，这种的非常结实耐用，而且精度非常大，一点不会变形。而且是洗直的。这是凿岩机，这是一款液压凿岩机，上下都是靠链条来驱动的，链条还是比较稳定的，好维修也。然后上边是根据挖机来定做，所有的液压这一套系统都是要匹配挖机的，所以一定要确定挖机。我们打包出口的时候就是这样，还有一些油管、一些配件没有放在一起，等发货的时候一块放在这里。加工实拍，厂家直销。